今天要带大家来看的是 ROG 在 CES 期间带来的键盘新品 ROG Strix Flare 2 Animate。上一代 Strix Flare 也算是 ROG 蛮经典的一把键盘，老观众应该都有发现，邦尼的桌上过去就蛮常出现，也算是跟着邦尼征战许久的一把键盘。而今天开箱的则是全新一代的 Strix Flare 2 Animate， 基本可以说是更加均衡、全面升级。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吧。我们还是先来看外观设计。这次帮你开箱的是 ROG 全新推出的 Strix Flare 2 Animate。为什么句尾会有 Animate？ 大家应该都很熟悉了，代表的就是 ROG 近期力推的 Anime Matrix 点阵化灯效。从 G14 开始，一直到后来推出的 ROG Phone 主板，甚至最近推出的 ROG Delta S Anime 耳机，都可以看到 ROG 在产品加上了各种点阵化设计，这也让整体 ID 更加未来简约。Anime Matrix 也算是在各家 RGB 好久的市场中，走出了辨识度跟科技感都很足的一条路。说回键盘本身，这次的 Strix Flare 2 Animate 是采用有线的全尺寸设计。不过这一代的 Strix Flare 2 Animate 还是有非常多细节跟巧思，我们一个个来看。首先看到整体的 ID， 相较起第一代 Strix Flare 还是有很大的不同。上一代采用的是包覆式的设计，虽然带来了非常均匀且霸气的 RGB 灯效，不过相对的在清洁上就会比较麻烦一些。而这一代的 Strix Flare 2 Animate 采用的金属上盖设计，整体更加方正简约，受益于形态不同，清洁就变得比较容易。不过说到清洁， ROG 这次在键帽上采用两侧成型的 PBT， 整体会更加扎实耐用，并且在每一个键帽上都加上了更加抗污的雾面处理。对有点洁癖的邦尼绝对是个好消息。这段时间的使用下，一般的手汗基本上不会在外观留下可见的脏污，甚至手稍微油油的也不太会有。不过相对的，在键帽上就会有比较明显的雾面颗粒和触感。如果喜欢按键保持干净的朋友，之后可以到现场摸一下。这次在 Strix Flare 2 Animate 上，邦尼认为比较值得一提的设计有两块。首先是左上的媒体控制区域，好用的音量滚轮被保留下来，上下转动就能控制音量，并且相较起上一代的滚轮，这次的滚轮在转动时会有段落回馈感，手感更加细腻。重点是一样，只要轻压滚轮就可以马上静音，上一代的用户可以无痛转移，还是非常顺手，并且绝对可以盲操作的设计。除此之外，这次 ROG 也在音量滚轮的基础上加上了同样可以盲操作的拨杆设计。只要轻轻的往上推，就可以回到上一首；往下推，当然就是到下一首。重点是，你以为没了吗？在拨杆的左侧还藏了一颗播放暂停的按钮，只要透过指头轻压，就可以快速暂停或播放音乐。论多媒体控制的部分， Strix Flare 2 Animate 媒体控制区域真的非常好用。重点是顺手，相较起过去一整排的控制按键，整合的控制滚轮跟拨杆，盲操作完全没问题。不论你是在写稿、游戏或是在直播中，不用放下手边的事就是舒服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次的用料细节不错，滚轮和拨杆都是金属材质，相较起过去塑胶材质的滚轮，这种每天都会用到的地方，金属肯定会更加耐用，也不会有软塑胶脱落等等的问题。最好玩的是，当你在调整时，右侧的 Anime Matrix 也会显示相对应的动画，包含调整音量、上一首、下一首、播放暂停、录制剧集、调整灯效等等都有，在细节上是足够的。第二个则是蛮有巧思的碗托设计。这次的 Strix Flare 2 Animate 底部有 RGB 灯条设计，大家应该可以想象，如果直接放上碗托，就会挡住灯条，瞬间 RGB 的输出加成就会剩下一半。所以为了解决这个信仰之光不能灭的问题， ROG 在碗托中加入了导光的设计，组合上也非常简单。底部灯条的柔光盖板采用磁吸设计，轻轻一推就能取下，你就可以把盖板收纳在碗托本身的凹槽中，不怕不见。接着碗托本身也是磁吸设计，只要轻轻靠上键盘底部，两者就组合完成了。而键盘底部的 RGB 灯条也就成功的导光到底部，真不愧是知名灯厂。不过话说回来， Strix Flare 2 Animate 上的这个碗托手感非常不错，前段班绝对没问题。
首先是面积就非常足够，跟 ROG 自家的 Claymore 2相比就能看出来。重点是这次的软垫也处理得不错，不只是包覆感足够，还有一定的支撑性。大家应该都有用过放下去直接摊平的碗托吧？相较起第一代的 Strix Flare， 这一代的碗托真的是大跃进。不过还有一个小地方需要说一下，这次的碗托因为有内收的凹槽设计，所以在装上后可以达到非常贴合下排的按键。如此一来，键盘跟碗托就不会有间隙，放在上面就会更加舒服。但相对的，碗托的泡棉会变得离下排按键非常近，帮你认为没用过手托的朋友应该会需要些时间习惯。不过以帮你近期快速打稿的使用体验是没有造成冲突。接着我们就直接来看大家买键盘最关心的轴体吧。这次的 Strix Flare 2系列在轴体上共有2个版本，一个是没有 Enemy Matrix 跟底部灯条的 Strix Flare 2，采用的是 ROG NX 轴，而有灯版的 Strix Flare 2 Enemy 则是采用大家熟悉的 Cherry MX 轴。有灯版还有一大重点，就是拥有可换轴的设计。以帮你手上的 Strix Flare 2 Enemy 来说，轮旋率最高可以达到8000 Hz， 透过 Armoury Crate 的效能分页，也可以在1000、2000、4000以及最高的8000 Hz 进行切换。最重要的是，这次的 Strix Flare 2 Enemy 每一个 Switch 都可以独立进行更换，在包装内也随附了拔帽跟拔轴的2种工具，更换方式也非常简单，轻轻一卡一夹就可以拔起来。邦尼自己还是蛮喜欢可以自行更换 Switch 的设计，就像滑鼠一样，有时候找到一把适合自己的滑鼠键盘又要用得顺手已经很不容易。不过这种有 Switch 的东西用久了难免会有1-2个按键出现问题，但会出问题的一定是你常用的嘛。其实如果你手上有轻轴的键盘，按一按常用的键，就会发现相较起不常按的，多少都会有闷闷的声音，清脆的敲击声完全不见也是可能的。对一般使用者来说，不论是坏了要换，或是单纯想客制化一下不同按键的手感，可更换轴体的弹性跟可玩性还是比较高，在更换上也比较居家容易一些。而以手感来说，邦尼这次手上的版本是 Cherry MX 轻轴，轻轴基本上就是手感、听感、爽感点满，然后隔壁邻居略微不满。这次的 Cherry MX 在 Strix Flare 2 Enemy 上的手感依旧非常明确利落，敲击的声音回馈相较起上一代的 Flare 会更加清脆，在 Switch 的触发上也更加平滑流畅，不会有过去轻轴多少会有的爆冲段落感。不过还是建议大家到现场选择喜欢的轴体，摸一下会是最好的。以下邦尼也提供一段 Strix Flare 2 Enemy 的敲击给大家参考。比较值得一提的是 ，ROG 这次在内部加上了吸音泡棉，一定程度的可以消除按键的内部回声。不过以轻轴来说，感受度应该比较低。之后有摸到其他轴体再跟大家分享。而在键帽上 ，ROG 这次采用了双射出的 PBT。比较特别的是 ，ROG 这次针对长按键推出了 ROG Switch Stabilizer 的设计，可以一定程度减少长按键的摩擦，让手感更加顺畅。当然也有一定的晃动处理。整体来看，就是这个价位带机械式轴体的表现，整体敲击手感还是很流畅舒服。其他一些小地方，包含后面的 USB 接孔，可以接上有线滑鼠，日常用接个接收器也没问题。Function 加 AOT 快速录制剧集 ，Function 加方向键调整灯效，这些 ROG 基本操作都有被保留下来。上排也一样有 Win Lock 按键。比较值得一提的是，指示灯被放在了方向键的上方。最后，我们就来看 Strix Flare 2 Enemy 的 RGB 表现，以及上面的这块 Enemy Matrix 显示器吧。这次的 Enemy Matrix 显示器是由312个 Mini LED 灯组所组成，第一眼看上去的亮度表现非常不错。而要说到灯效，就需要先看到 ROG 自家的控制软体 Armoury Crate。简单来说，透过 Armoury Crate， 你就可以控制各种 ROG 周边的设定。顺带一提，最近 Armoury Crate 有大改版，除了界面更加科技，稳定性在目前使用下来是提升不少。好，回到键盘，这次的 Armoury Crate 中，你一样可以客制化每一个按键的功能，聚集、各式的键鼠、快捷键都可以自行客制化。上面的整排多媒体按键
只要你喜欢，也可以整排客制化，像是把剧集设定在拨杆上，往上轻轻一推，就触发某个剧集，感觉就超帅的，仪式感满满。RGB 灯效上一样有各种预设灯效可选，或是透过 Aura 跟各种 ROG 周边同步灯效，也可以透过 Aura Creator 客制化灯效。不过邦尼认为稍微可惜的是，这一代的 Strix Flare 2 Animate 在 RGB 上虽然足够均匀，不过亮度表现并不算特别亮眼，有些小可惜。接着就像刚才提到的，在 Armory Crate 中你可以调整轮旋率。最后当然就是大家期待的 Anime Matrix， 跟先前大家熟悉的 G14 笔电版 Anime Matrix 一样，可以在 Anime Matrix 自定各种动画、文字，或是跟着系统音乐联动。除了有内建的动画可以选择，也可以完全客制化自己的图片。不过比较特别的是，目前华硕也在 Armory Crate 加入了一个类似主题商店的功能，你可以在上面下载到各式已经做好的 Anime Matrix 特效。有一个小地方是，因为 Strix Flare 2 Animate 毕竟是一把键盘，灯珠数量相对有限，如果是笔画较多的中文字就比较难显示，英文跟图案会比较清楚一些。除此之外，邦尼认为 Strix Flare 2 Animate 上的这块 Anime Matrix 跟笔电像 G14 上面那一块，在感觉上还是比较不一样。G14 的 Anime Matrix 坐在 A 面，平常自己其实也看不到，更像是展示风格。而 Strix Flare 2 上的这块 Anime Matrix 就放在右上角，有时写稿累了，或是游戏中场，或看着它跟着音乐跳动，平常坐在桌前看着这些灯珠，其实非常疗愈，更像是自己的一个桌上摆饰。如果 Anime Matrix 可以养小宠物在键盘上，应该也是不错的选择。整体而言， Strix Flare 2 Animate 上面这块 Anime Matrix 也有许多实用的小功能，像是可以显示基本的时间、日期、email 通知等等，甚至在连接笔电时可以显示剩余电量，在实用性上会高一些。整体来说，这次帮你开箱的 ROG Strix Flare 2 Animate 会是一把整体更加均衡定位的键盘，没有很指向性的定位，因此各种使用情境都可以覆盖。尤其这次在外观上细节蛮足的，包含换成了金属上盖、金属滚轮、拨杆，甚至是蛮巧妙的 RGB 碗托，碗托本身也是真的舒服。如果刚好有特别在看碗托的朋友，这款可以到现场摸摸。当然还有这次的 Anime Matrix 不只是给别人看，放在桌上也可以做到一些简单的提示功能。在外观上，帮你觉得稍微可惜的是 RGB 的亮度够亮，但不算特别亮。爽感以轻轴版本来说，手感跟声音基本上都照顾到了。不过还是提醒有兴趣的朋友，可以找时间到现场摸摸，试一下自己喜欢的轴体，顺便玩一下这次很疗愈的音量滚轮。好啦，本期节目就先到这边。如果还有任何帮你没说到或想知道的，欢迎底下留言一起讨论啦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帮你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收到最新的评测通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帮你 AI 小助理、Instagram 以及 Line@ 找到我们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别忘了底下留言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啦，